今天是2024年8月6号，我们家又开始摘果了。热天来了，姑娘果熟了就快。姑娘果熟的多，上地3个小时才摘了1个来回，这不得摘1头5啊？咱不懂你那1个来回是啥意思？这是一出还没回来呢。东北话和南方话的区别，别犟。那就叫1个来回。不会出1来回吗？来回不会回去的吗？那不快了，这不回来了吗？很多好朋友说，今年的姑娘果秧没有去年的高。姑娘果这个东西呢，就不能长宣秧了，长宣秧就是长高了，长得越矮，它果子结的越多，然后熟的就快。得有叶。姑娘果秧光长杆不结果，它光结果它就不长秧了。今年的姑娘果结的又厚又多，给你们看看这个姑娘果秧上面一层又一层的，底下黄了一层，上面又开始结果了。开始倒袋子啦。你往他们进去，他俩进，我给你。哎，好嘞。你俩地不地呀？上来。一拽之后，手比脚还笨。下把拽这块儿，不能把那扣系里。我要领证找你，找你这么个不领证，这行啊。上肩吧，爹。你家这姑娘果太沉了，胳膊。这不好起来了吗？1个来回干这几袋子，6袋子了。哎呀，下午得逮豆角喽，我看豆角也没少熟啊。妈，大哥大姐们等一颗一颗的，这要是再不吃咱家豆角，就等冬天了。咱妈说能摘2袋子，那我去摘点儿。咱有啥说啥啊，豆角长得有点小。你是不是不识数？你查查几袋子？你查查几个？这是7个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那是我查的吗？今天得摘1000多斤。这一颗这熟多些个果。得好好摘摘，得翻到底下把黄的摘了。你要是不摘回家，过2天它就掉了。快回去！快点！你看一天这把那把的，他逃还是不要。哎，我上地干点活，老婆说你让我回家了。快走！哦，捡完这一颗得走。这惦记那吃的。摔着磕着碰着上院净吃净了。那我走了。走吧。你让我走的啊？我们底下好好泡焖点饭。哦，快走。小你还使。